Hello，Hello，hello， 今天来给大家开箱一个肯德基的一个六一儿童节的一个玩具啊。当然，我正好是随机啊去吃了一个肯德基，然后就正好买了个套餐，结果就有了这个玩具。其实我也不知道，但是所以，那后来我也觉得，哎呀，挺好玩的。应该挺好玩的，就给大家开箱一下。当然了，我那个机车还没有玩过，因为这个看着这个机车啊，然后还有一个格鲁，然后前面的应该两只眼睛小小的小黄人啊，就是 Minions， 他应该就是那个叫 Bob 吧，他应该是鲍勃。然后大家看过小黄人的就知道，里面其实我认为最可爱的是那个 Agnes， 对吧？艾格内斯，就一个亚裔的小女孩，然后很喜欢抱着一个独角兽的。这是我们看小黄人的，然后大家可以看，打开里面是这个样子的。其实这个盒子已经有一些脆弱了，然后是说它是放在这样一个盒子里，然后它上面也有简单的稍微说了一下玩法，然后说是上紧发条，这里有个发条，然后摩托车向前移动改变方向，然后公仔会晃动。其实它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助力的一个玩具，这样就拿出来了。然后它主要轮子应该是这里动，然后这里其实这个轮子是不动的，但是它下面有两个小的辅助轮。所以说大家看过小黄人的也应该挺喜欢的，因为尤其是那个格鲁其实也是挺就是挺有意思的。然后这里是发条，我来转，这个好像有一些比较难转。哎，它为什么在我这是哦，这里是个刹车。这个是什么呀？让我看一眼。这个应该是，它这个是不能动的。哦，它这个往后掰，这个就能动了，对。因为我这个是软布，可能是会比较卡住它吧，但是也没道理啊。但我觉得它肯定是个小机关吧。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为什么，但是这个好像有这个在了，它就开的不是特别平稳。当然，这个只是一个给那个小朋友的一个玩具。当然，从现在这个角度来看，比我们以前小时候玩具还好玩一点。因为这个应该是他抱的是披萨还是钱币啊？然后是他这个眼睛，然后这上面是顶帽子还是头发？所以大家，如果我这个小黄人的名字说错了，大家可以给我纠正一下，他到底叫什么小黄人？因为，小黄人嘛，他那个，Kevin 我是知道，他是一个比较长的一个小黄人，也是两个眼睛，就是，我也不知道。然后就是好像我看网上有说，就是小黄人两只眼睛跟一只眼睛好像是品种也是不同的，所以就是让这个玩家让我就想到了那一个这个公司出的一个卡通片嘛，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不错的。因为我好像看到网上就是说还有别的几款小黄人的玩具，然后就是好像都不一定有这好玩。当然我现在发现这个好像也不是特别好玩，由于下面有一个相当于这个杆子横着嘛，但是总体还是不错的。就是如果喜欢小黄人的或者是肯德基麦当劳周边的玩具也可以看一看。因为其实真的也是说要说到怀旧了，像小时候很多肯德基的一些玩具其实都是有的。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六块的一个拼板一样的，然后上面有一个肯德基奇奇坐在上面可以环游世界的。然后我跟我那个表姐两个其实有十就是二六十二嘛，就十二块可以拼一拼起来，然后可以走这个路线，还是很好玩的。当然了，现在这个由于搬家就找不到了。那我觉得还是就是很久没有吃儿童套餐了吧，就相当于吃一个，给自己六一节有一份快乐。当然我这个是六一节之后吃的，然后也希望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现在长大后也有一些童趣的一个感受嘛。然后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然后谢谢各位的观看。